女人正查着资料，却意外发现了个天大的阴谋。公司的项目总监竟在合同书上吃起了回扣。一番内心挣扎过后，他决定揭发上司的肮脏勾当，将拷贝好的文件交到了总裁手里。让我看这个家伙怎么样？邱俊林有问题，他在损害公司利益，在变相吃回扣。然而陆继明不仅听不进去，反而嘲讽宁萌除了找公司管理的漏洞还能做些什么。宁萌彻底心寒。入职3年多以来，他一直以为陆继明是个不助长歪风邪气的老板，可如今看来是自己眼瞎了。陆继明只是微微一笑，让宁萌去打听打听，行业里有哪家公司会让一个秘书去做项目的。您是想让我去做项目吗？还是你故意让我知难而退，回来继续给你做秘书？陆继明叮嘱宁萌别以小人之心夺君子之腹，自己能力不行就别往别人身上泼脏水。做项目可没他想的那么简单。宁萌真是百口莫辩，项目明明是邱俊林从他手里硬抢的，现在却反被质疑使坏。一怒之下，他直接跟陆继明提出了辞职。你从上个月开始，一次又一次的拿辞职来威胁我，你是不是以为记名资本没有你不行？宁萌也懒得解释太多，只是临走前提醒陆继明理智对待洛克水杯这个项目。然而陆继明压根就没当回事，甚至还交代人事部总监立马给宁萌办理离职。直到那天一部总监来汇报工作，陆继明翻看项目书的报告时，发现洛克水杯的汇报人竟是宁萌。但他好奇的是2部的项目怎么跑到1部去了。任鹏飞只好坦白原本项目是宁萌在跟，可后来被邱俊林 pass 掉了，宁萌才来找他对接，可后来他突然又说不做了。至于具体情况他也不是很清楚。陆继明这才意识到自己可能误会了宁萌，他对比了宁萌留下的报告和任鹏飞提交的方案，发现几万字的内容一字不差，于是让曾宇航暗中帮忙调查一下邱俊林。而另一边辞职后的宁萌求职屡屡碰壁，所有公司都以他是秘书出身为由拒绝他的入职。你要不介意，明天就可以上岗，我们老板正缺一个秘书。宁萌被搞得失望透顶，直到大学同学打来电话邀请他去新公司面试，不曾想领导十分欣赏他的能力，安排他下周就来报道。可就在他准备离开的时候，竟和陆继明在电梯不期而遇。还面试呢？不然呢？这下家找的速度倒是挺快的，还真以为换个环境你就不是上局子了。我看你破完壁以后还会老老实实回到记名资本。次日，宁萌同学打来电话通知他面试没过。为什么呀？你好好想想，你是不是之前上下级关系没处理好？宁萌猜想一定是陆继明在背后搞鬼，找到杨小杨吐槽陆继明就是一个无耻小人。可小杨却觉得陆总虽然脾气暴，但向来都是正面刚，不像是会背地里使坏的人。就在这时，陆继明的电话突然打了进来，让宁萌要是没找到好工作就继续回公司上班。你凭什么？你有什么资格？你去安排别人的生活？你凭什么在背后耍阴招啊？说完他便挂断电话，顺手将陆继明的绿泡泡拉黑。另一头的陆继明一脸懵逼，想发条信息确认一下是神马情况，却显示发送失败。敢拉黑我是吧？气得他狠狠地将手机摔在办公桌上，直到看到曾宇航带来邱俊林中饱私囊的证据，陆继明终于明白宁萌为何如此愤怒，将邱俊林喊到了办公室。看着桌上的洛克项目报告，邱俊林似乎也猜到了点什么，可陆继明看在他多年功劳的份上，不想追究他太多责任，只是希望他收拾好东西立马离开公司。临走前特意送给他几句忠告：人可以贪但不能蠢，可以心眼小但心肠不能太坏。要是以后再敢污蔑宁萌，会让他在投资圈混不下去。邱俊林也不敢多言，只能选择灰溜溜的离开。杨小杨第一时间把消息告诉给了宁萌，得知情况后的宁萌愧疚不已，连夜写了篇1000字的道歉信，怀着忐忑的心情发了出去，就将手机丢到一旁，却迟迟未等到回复。拿起手机一看，才知道被拉黑了，只好将其撒在陆继明的照片上。拉黑我真的太过分了。就在这时，宁萌的手机突然响了起来。是柠檬吗？我是石英。石总。